南在地全方位藝人何宇啟美登台獻唱，以溫暖的歌聲陪伴市民共度歡樂聖誕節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的老家就在隔壁白河，所以來到新營就讓我有一種很親切的感覺。因為在學生時期呢，很常來新營玩。對，那祝福大家等一下都可以得到大獎，好不好？2025台南購物節好禮話話抽第2屆抽獎活動佇咧新營登場，由市長黃偉綽帶頭，共同抽出這位幸運得主。台南購物節好禮月月抽，請按下。到目前為止，購物節累計訂閱金額已經突破45億，較去年同期成長超過3成，抽獎號碼高達5400萬組。這回獎項包括着各種家電、智慧電車，還有現金8萬塊，總價值超過80萬。下次的抽獎，我們要加碼10萬元，所以說這個獎項只會越來越多。那一直到明年的三月份，那所以歡迎大家一定要來台南購物節，等着你來啊！春節期間也來，然後跨年期間也來。經發局鼓勵民眾佇咧無同商圈市集賣場消費，因為不止獎項豐富，也閣隨時會當討價，同時嘛當作為未來優化商圈輔導甲活動規劃的重要參考，帶動城市經濟長期發展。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。